钓鱼当做我们的收竿鱼吧。给大家展示一下啊，我们那个应该是早上这一波的口了。我下的话估计口会更慢，半个小时才钓了1条鱼。我觉得呀，这个钓鱼要到早上钓啊，这句话在春天的这个大晴天体现得非常明显。所以咱们这个早船没有白起，大兄弟，我目前还算满意的啊，应该是小爆了一个盆还是有的啊。啊，有没有盆呢？试一下看看我们的渔获啊。还好，来给大家展示一下，这个青烧是真的不错啊。小小的爆了一个盆，哇，还有个鲫鱼，看看。来，重点展示一下这个螃皮，看这个螃皮跟这个鲫鱼比多大。